同学们好，哎呀，我们这个今天继续向下解决那个我们这个小例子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到了最后一个环节。上节课呢，我们已经可以从这个文件中把这个关键字查找出来，就是说看这个文件中到底含不含有用户感兴趣的这个关键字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解决一下，如果查找到了这个关键字之后，把这个文件进行归类，并且复制到同一个文件夹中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解决这个归类这个环节啊，这里边包括这个创建文件夹和复制文件。我们本节课这个学习目标就是继续熟练这个 OS 模块，并且呢，学习另外一个扩展包叫 Suite，掌握使用 Suite 这个操作文件的这个方法。我们之前已经这个能够找到这个 Excel 文件啊，或者是 DOC 文件啊，这个小例子只是一个引子，大家可以进行扩充。那么找到之后呢，我们要创建一个文件夹，然后把我们找到这个文件复制进去。那么第一步就是创建这个文件夹。创建文件夹呢，使用这个 OS 里边这个 makedir 这个函数。那么它在指定的这个目录下。也就是说，你指定的这个 parse name 下创建一个文件夹。熟悉这个 Linux 系统的人可能看这个函数很高兴啊，因为这个 makedir 是这个 Linux 系统下创建这个文件夹的这个 shell 命令。所以呢，Python 呢是相当于继承了这个，也不能说继承吧，是 Python 是最开始是使用在这个 Linux 系统上的，所以它的有一些命令呢，因为 OS 是它的一个标准包，有一些命令呢可能就继承了一些这个 Linux 的这个命名习惯。好，那么我们创建这个文件夹之前呢，肯定要先检测一下这个文件夹是否已经存在，如果存在的话呢，就不要重复去创建了，因为如果它存在的话，可能里面有文件，你重复创建的话，这文件搞不见了，要覆盖掉了。那么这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创建文件夹要注意的事项。创建完这个文件夹之后呢，我们要进行的操作就是这个复制这个文件夹。复制文件。复制文件呢，使用这个 Python 中的这个 Suite 模块。这个发音我不知道准不准确啊，我读成这个 Suite 了，可能有的会读成 Suite 啊，都可以。这个 Suite 模块呢，提供高级的文件访问操作，包括这个复制文件，复制文件权限，还有这个递归复制目录数等等等，这些操作呢都比较有用，并且呢也是系统无关的，也就是说平台无关性的，在哪个系统下都可以用。那么这个就给我们提供了非常方便的这个操作。我们复制文件呢，我们这个主要使用这个 Suite 的 copy。从这个 source copy 到这个 destination，那么这个 DST 也就是说这个目标地址呢，可以是一个文件，也可以是一个文件夹，可以是一个文件夹那个路径。我们这节课的学习过程当中，它这个 DST 我们使用的是一个文件夹，也就是把一个文件直接复制到这个文件夹中，因为我们之前需要创建一个这个文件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项怎么操作。我们还是打开这个 IDE，Java 启动稍微有点慢，可以稍等它一会儿。那么这个 IDE 呢，我个人是用过几个，这个 Sublime，也是很好的一个 Python 的这个 IDE。那么很小巧，很精悍，也很好用，它本身就是用 Python 写的。启动速度也快一些，但是会有一些小问题，使用的过程当中，比如说这个 raw input 啊，你想让它支持输入的话，可能要打各种补丁或者是装各种东西啊，那么易用性上没有这个 Eclipse 好，但是呢 Eclipse 的这个实在是太慢了。好，我们继续来，那么我们在上一节课的时候讲到这里，就是说把它每一个文件都，找到这个文件都加载到这个多项目框中显示出来。那这里呢，我们要
继续这个创建文件夹的操作。比如说，如果我们找到了的话，这里边是已经找到了，我们把这个文件名字加到这个 from 框中之后，我们还要继续创建这个文件夹。创建文件夹呢，先检测一下，如果我们要创建的这个路径啊不存在，我们就进行创建。那么我们要创建的路径是什么呢？我们就在它这个当前文件夹下，当前文件夹下去创建一个新的文件夹，名叫符合条件。这是我们的这个根目录，我们在这个下边再创建一个文件夹，那么就传递给他一个字符串吧。啊，叫符合条件，但是注意这个文件路径它是有这个分隔符的哈。Windows 下我们就用两个反斜杠，那么你也可以用这个原子操作，用一个正斜杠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前面有一个这个 Unicode 的这个字符 U，所以我们直接用这个两个反斜杠，那么就不用使用这个原子操作了。这里呢，如果这个路径不存在，好，我们就把这个路径，给它造出来，创建这么一个，文件夹。那么这里呢，为了这个安全起见，还是都用成 Unicode 吧。免得到时候出问题。咱们先把这个问题扼杀在摇篮里边。好，如果不存在这个文件夹之后，创建这个文件夹。创建这个文件夹之后呢，我们还是往这个 from 框里边扔一句话，告诉用户到哪个程度了。那我们这里写这个创建文件夹成功。那么创建文件夹成功之后呢，我们要告诉他我们创建了什么文件夹，把这一行再作为这个字符参数传递过去。好的，那么这一行传递到这个东方问框中，然后呢，这个创建文件这个操作我们就处理完成了。但如果说这个文件夹已经存在了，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不进行创建了，而是把这个，提示一下用户说这个文件夹已存在了，就不重复创建了。文件夹已存在。不需要重复创建。好，那么这两行操作之后呢，这已经确保这个文件夹一定是存在了，因为它如果这两种情况，如果存在的话就不重复创建，如果不存在的话我们就创建它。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就进行下一项操作哈，下一项操作还是告诉用户我们在干嘛。好，我们告诉他我们在复制文件。复制文件的第一项就用这个 shoot 包了。用之前我们还是要先导入。导入完了之后我们再回来。copy 方法就可以。那么这个第一个参数呢是原参数，也就是说这个文件名称从哪来的？那么我们这里肯定是循环的这个 fn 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去
目的地，这个我们是这个文件夹，就是我们创建的这个文件夹。好，那么我们还是把这个文件夹传递给它，作为第二个参数。那么这第一个参数呢，因为我们是这个，globe 返回的这个参数，所以我们使用它的时候呢，要把它这个进行一下解码。按照这个 UTF-8 的形式解码。好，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就完成了这个 复制文件的这个操作。然后看一下，这里有个小红叉，这说明这有问题了。字儿应该是多了一个括号。复制完这个文件之后，我们还是要给用户一句提示，整个的都把它弄到这个问框中去。一个文件复制完成，然后呢，这个文件就算复制完成了。那么，经过循环之后，这所有格的文件都会这个复制过去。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想一下做得更好一点，然后每复制一个文件呢，都要告诉用户一下，然后最后统计一下一共复制了多少个文件。那么很明显，我们要在这个循环之前做一个统计。使用这么一个临时变量 number，那么在这里呢，如果是找到了一个文件之后，这个 number 就加一啊，因为这个 number 加一之后，我们肯定要把这个文件复制过去的。好，那么在循环体外，这个循环体外呢是这个循环体外，所以我们这个对齐要一直对齐到，就是所有的操作都完成之后，这个对齐一直要对齐到这里。然后再来一行，叫一共处理了多少个文件。然后把这个 number 转化成 string 传递过去，那么这个就算完成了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运行一下看看，有问题解决问题。啊，打错了。是这个 my Excel 这个文件夹。选择文件夹，然后开始搜索。等一下，这里有个小问题，看一下。啊，对，是的，在这里边，那么这个符合条件这个文件夹已经创建了，但是呢，它并没有把这个文件复制进来。哦，那么我们这个等待分类的这个文件夹都在这个里边，都在这个根目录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
就是这一 copy 文件的这一步，有问题，我们把它看看，把这个解码这步给它删掉，直接 copy 这个 fn。然后再运行一下，输入一个关键字，开始搜索。好，这边，工作表是这个，那个文件夹已经存在，不需要重复创建，正在复制文件，一个文件复制完成，共处理一个文件。然后我们到这个目录去看一下。符合条件，这里边是不是有一个工作表是我们复制过来的？那么这里边应该有一个词是我们感兴趣的，就是这个"呵呵"。好，那么这个就已经复制过来了。如果我们还想看见这个第二个工作表里边不是有个麦子吗？我们也一样的搜索一下。OK，找到第二个了。那么文件夹也是已经存在了，不需要重复创建了，也是复制了一个文件。然后我们进来看看。这里边肯定是有啊，麦子的在这儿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程序的功能。假如说你的同事给了你一个文件夹，一个文件夹叫什么，待分类，然后里边有好多个这个文档在里面。那么你运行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这个程序 让它指定到这个你同事给你的那个文件夹，再分类，然后选择文件夹，然后在这里边搜你感兴趣的词，那么程序会帮你自动找出来，并且复制到这个文件夹中。好，我们刚好去重新运行一下这个程序，把一些没注意到的地方给它解决掉。因为这个程序，这个只有我们自己写，并没有经过严格的测试，所以我们多运行几遍，没有什么坏处。OK，这边已经可以了。刚才我们打印的时候没有用这个 Unicode 去打印，所以遇到中文的时候这就呵呵了。符合条件在这儿。因为我们就两个哈，所以它就只能拷贝过来两个，我们把两个都搜过了。好，那么这个程序到这里呢，基本上就是已经完成了这个所有的功能。但是呢，大家可能注意到有些杂数我没有去实现哈，因为这个给我朋友做的时候，我也没做这么多，就只是给他做了一个简单的功能。然后剩下的这些杂数，比如说这文件打开呀、什么关闭呀、等等这些关于啊，还有这些界面啊、弹窗啊，留给大家自己去实现。然后呢，这个小程序呢，虽然到这儿就完事儿，但是它所做的操作呢，其实是也不少的，跟这个文件啊、文件夹呀、系统相关的事情呢也挺多。那么这个小程序就做到这里，然后呢，课后练习大家看一下，处理这个小程序中的其他杂数，我刚才也说了，因为我们实现了一个菜单栏，但是这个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也并不想多讲了。然后优化这个小程序，实现更多的功能啊，你可以搜索各种类型的文件，你比如说这个 Word 肯定可以了，TXT 肯定也可以了，然后其实 PDF 也是可以的。Excel 肯定可以了，然后 GPG 啊、PNG 这些图片也是可以的，只不过你要找到相关的这个 Python 的库就可以了，把它们打开处理什么的。这说起来就复杂了。然后这个程序呢有个小 bug，也不算小 bug，就是待优化的地方。假如处理的 Excel 过多的话，界面会卡死。请大家想想这个解决办法是什么？当然这个解决办法我已经想到了啊，就是留给大家一个小思考题。那么有助于大家深入的理解一下这个程序。那么到此为止呢，这个程序就讲完了。那么谢谢大家。